MU-535 航班于3月21日13时16分从昆明起飞，14时17分保持巡航高度8900米进入广州区域。14时20分，管制员发现飞机高度急剧下降，随即多次呼叫机组，但未收到任何回复。14时23分，飞机雷达信号消失，后经核实，飞机在广西壮族自治区梧州市藤县境内坠毁。截至目前，搜救工作尚未发现幸存人员。公安部门已对现场进行封闭管控。机上共有旅客123名，无外籍旅客，机组人员9名，其中飞行员3名，乘务员5名，安全员1名。事发飞机为波音737-800，2015年6月22日引进，截至事故发生时，共飞行8986架次，总计18239小时。